咳嗽、流鼻涕啊，伤风、流鼻涕、感冒、咳嗽、支气管炎。对，是感冒吗？还是说是秋燥的问题啊？临床上面看到咳嗽啊，我都会问他说：第一个，你有没有前面有没有发烧？就会让我去评估说他是不是有病毒或者是细菌的感染。如果说是一般的久咳或者是慢性鼻炎，他不会有这个问题。原因在于说他没有任何的外面的一个细菌跟病毒入侵到我们的呼吸。很多人说一咳嗽就吃枇杷膏，这是错的。你越吃枇杷膏，你的痰会越多。枇杷膏这种东西只有秋燥的咳嗽可以吃。木耳、海带、秋葵，像那种有黏液的一些食材，它对于我们的一个喉咙的支气管，它会有保护的现象。三伏贴除了支气管的问题来讲，我常常把三伏贴贴在痛经、寒性痛经，贴在不孕症，贴在男性的功能障碍。如果是秋燥，它喉咙是偏干，你就要多补充维他命、维生素，所以柑橘类的食物是有帮助的。